你好。Hello。又喂了，又喂了，又喂了，又喂了。哇，好浪漫，我喜欢。那你现在可以试着只看微微。看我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嗯。因为我不想别的女朋友理我收的时候你没有理我收，我可不可以成为你的氧气？哦，天哪！哎呀哎呀！哦，终于抱起来了，总能终于被看见了，我好欣慰啊！我来这一趟，我看到他们俩从无到有，慢慢升温，到最后两个人确定能有未来。我觉得这趟没白来，就因为他们。我知道大家现在的情绪非常的澎湃，嗯，但是把原石都给我交一下。七八颗呀，大起大落，人生就是这样，起起伏伏，谁主沉浮呢？还得看汉哥。正如万一给郑轩发呢？他不会发给郑轩的，他不会发给郑轩，他绝对不会发给郑轩的。你拿了六个原石以后都用有色眼镜看我们。不不不，我的原石光芒太耀眼，我要用眼镜遮一下。真的太嚣张了。我只能说这一季你们空空的来也空空的走。我们也是有人可以有的好吗？上一季输了原石的朋友们，你看从这一季服装上就开始发力了，有没有？倩倩没事，我们看看还有比我们心里面更堵的。特别希望你可以好，希望你的好可能也是觉得是世界上另外一个自己的好。喜欢上一个人，某个人，那个人都好，是不慌不忙，是心之所向。嗯，他带着这样的心态，带着在这个小屋里面成长的东西，去面对更大的世界。在最后一刻，坚持做出了自己最真心、心动的感觉。我之前对爱情的这个观点就是直，就一个字直。欢迎来到全世界最甜蜜的社交推理游戏《心动的信号》。这里是最最甜蜜的全世界最最甜蜜的社交推理真人秀《心动的信号》第二季。这里是全世界最甜蜜的社交推理《心动的信号》第三季。各位，我们下一季再见喽，拜拜。